新华网7月10号电，记者从福建省宁德市防汛办了解到，预计11号白天在闽浙沿海登陆的台风灿鸿，目前已在闽外渔场掀起4.0到6.0米的巨大狂浪。气象部门预报，灿鸿登陆时将维持强台风或者是超强台风强度。地处闽浙交界地带的福建省宁德市，目前已经做好全面防范各种灾害应急准备。宁德市防汛抗旱总指挥、副市长黄建龙介绍，台风灿鸿没有经过台湾岛的阻挡，消耗能量，体积大，云层厚，水汽输送充足，登陆后影响范围可能非常大，有可能对经过的区域产生重大的影响，绝对不可以掉以轻心，已经成为当地干部的共识。黄建龙说，7号20时，宁德市所有在外海作业的193艘渔船都已经全部回港。9号下午6时，宁德关闭了所有景区，取消旅游团队253个。民政部门日前已经启动了1550个避灾点，准备好所需的救灾物资。地质部门对全市1483个地质灾害隐患点进行了拉网式排查，并安排了专门值守。全市干部目前已经全部取消双休日。据海况通报，受灿鸿的影响，预计闽外、闽东渔场的海浪将继续增大，台风经过海域将会出现10米以上的狂涛。